大家都没有什么食欲，所以最热门的料理就是生菜沙拉，而且淋上各式各样不一样的那个酱，哇，闻起来就好美味。重点是女生吃的还没负担，可以来减肥哟。没错啊，生菜沙拉就是减肥的好朋友，好健康啊。我有看过一个毒物科主任林先生有讲过，这么巧，这个老师在教哈，我们就学生有在听，对，我知道这个会有细菌。因为哦，它呢，你这样洗完了之后呢，上次我有听主任讲，要用那个干净的水，像那种什么逆渗透水啊，不然其实上面其实都是滋生细菌。还有开水，对，开水。所以你觉得是不是用水洗过之后，这个生菜就可以吃？你认为是有细菌？对对，然后但是要在保存期间放到冰箱里面去，不能在外面太久。哇，你真的很认真上课哎，真的。我们的节目你都有在看？对，因为节目是我老婆主持，所以我要看。而且回去都要乖乖的照做，对不对？所以浩然，可是讲到生菜沙拉，说实在，真的是夏天，不管男生女生都是好朋友。对，因为生菜沙拉夏天吃起来就是很爽口，而且有时候你懒得去买的时候，现在便利商店有各式各样的生菜沙拉。那我们突然从便利商店买，你也不可能家里就住在便利商店隔壁嘛，一定要走一段路开车回家，回到家之后再坐下来再开了吃。嗯，所以当中这个路程就已经有细菌了吗？有概念。我是没有这样想过，没有人会马上便利商店买的拆开来马上吃啊，一定是回到家之后再慢慢的用啊。也对，你没有想过是温度的问题呢？是，你现在好会出题哦。那唯如嘞，谢谢你的称赞。我自己本身也是很爱吃沙拉，然后我像我就会去以前那个卖咖啡的嘛店，对，然后现在都会有那什么水果杯啊，还有蔬菜杯，对，然后我就会买几个，然后拿回家放，然后有时候可能半夜肚子饿也可以拿来吃，或是早上想说哦清肠胃的时候也起来吃一下，对，然后像因为我觉得像这种生菜沙拉对我们这种老外。就是三餐老是在外的人，对，来讲的话，外食族真的是非常的方便。因为你平常在家里不太会煮菜的话，你买一些面什么之类，然后买一些小吃，你可能也不会买到一些菜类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吃生菜沙拉会觉得对自己很像，哎，很健康，很清爽啊。但我不知道会有什么问题耶。而且王府，你刚刚还在说你现在真的是好学生，你自己仔细回想一下，这一个礼拜来，我们家每天我们两个人都有吃到生菜沙拉。哎，厉害了，我都有吃。但是我都有用我们家的逆渗透水过过，但是我有听老师在教，所以你买回来，但是你都没有在听，只有我有听。但是我们想要知道，就是说这个生菜沙拉很正常啊，也不行。对，很多营养师也叫我们要多吃这个青菜啊，对啊，而且可以减肥啊，看起来都很健康啊。杰玲，它有什么危机？它的危机就是。败血症，有这么夸张？这么严重，主任怎么会生菜沙拉里面会脑膜炎败血症？怎么会这么严重？其实，在美国这个国家哦，它每年都有一个十大危险食物的一个调查统计，结果好几年都是叶菜的第一名。他跑到第一名了，对，都是第一名。啊，你不是叫我们要多吃青菜吗？对啊，我是说煮熟的啊。所以主任，你本身不吃生的菜？对，我个人不大喜欢吃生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吃生菜沙拉的安全性取决于老板的良心啊。对对对，了解哈，他有没有好好的帮你清洗？是，对，好好的帮你弄好，其实都完全不知道。是，而且还要加上一点，他生意要不好一点啊，不然生意太好，来不及做出来啊。对对对，而且生菜沙拉它的叶子都非常的漂亮，对，而且它都不会有虫咬什么，会不会是农药特别多？是像台北在美国，它本身就是很多那个出血性那种急性尿毒症的那个大肠杆菌污染，所以有一次我们的有个什么进口进来的生菜也回收嘛，上次有一次，对，大家还记得嘛？是，就是因为整个就是大肠杆菌污染，好像上次英国还是哪个国家也出现类似的事情，日本也是，日本几乎一两年就一次，美国也是几乎一两年都一次啊。他们最主要是他们养牛是用玉米去养，对，所以牛的排泄物里面就有这个大肠杆菌，所以他们这大牛的排泄污染到这个蔬菜的话，那就惨了，是。而且事实上，在国外他们都吃生食，所以他们在栽种啦、收割啦、储藏啦，还有运送，甚至在处理，都有一套标准的程序。是啊，我们台湾哦，就随便你的啦。
啊，就是、主任，如果像人府说他有乖乖听你讲，然后用那个喝的水就是这样洗过之后就可以吃了。刚才你嚼了之后，青菜渣你自己洗啊，好好的把它清洗，当然这风险会少。嗯，但是假如你没有好好的去洗它，当然风险会高。嗯，啊，当然你找到有良心的这个老板，哎，风险也会降低。对，但是假如大家要降低风险，建议大家买欧菌。欧菌是一层一层包的啦，所以你吃到最外层的机会是比较少。对，像高丽菜也是一样嘛，外层都剥掉了。对对对，所以内层不管是细菌啊、病毒啦、这些情形污染的情形就会降低。是，哎，像现在很多生机饮食在流行，其实我们医院曾经有营养师喝那什么什么汤啊，精力汤，喝到沙门氏菌败血症。啊。所以事实上，因为它本身没有一个认证的机构了，当然有的很有良心的老板会给你洗得很干净，再去弄精力汤，是，然后当然是风险就很少。主任，那请教一下，因为生菜是一个风险，那沙拉本身有没有风险？哦，也是个风险啊，也有风险。对，第一个沙拉本身，哎，你为了减肥，其实沙拉很多有时候是高热量的嘛，对啊，它是用油去做的嘛，啊，第二个，哎，它要加生鸡蛋啊。对，哎，生鸡蛋会不会有禽流感的风险？哦，对，就跟我们提拉米苏是一样的东西啊，对呀，对呀，禽流感最近大陆又在闹了，对，所以还是小心。我建议要吃熟的啦，因为其实有一次我上病房去照顾我的病人，哇，20个病人里面就有5个是肾脏脓疡。啊，什么意思？脓疡就是化脓哦，化脓，肾脏化脓哦，对，就是长个掀起来，淋巴底下的，怎么会这样子？那很危险哦。对，还有的肝脏脓疡，还甚至运气不好，脑部脓疡，这些原因都是主动脉脓疡吗？是吃到生的，这些都是跟鸡蛋有关系。跟生的有关系，跟生的是，因为你平常抵抗力好无所谓，但是有时候你疲倦了嘛，对，累了嘛，对，所以抵抗力就会下降。主任，那加生菜，然后加生鱼片，这样就更不行了。生加生就变熟了。生鱼片还先，就是也不能生菜，更不能加生鱼片，对不对？生鱼片哦，以前台湾客家朋友最喜欢吃那种淡水的生鱼片，对，很多中华干吸虫。哦，它会塞住胆管，引起肝硬化。啊，我晚上才要去吃哎。你要吃淡水鱼，你要吃海水。哦，海水，我有种海水。可是现在海水很多汞啊。海水的生鱼片有一种叫做海兽胃腺虫的。那是什么啊？欸，它也是海来的寄生虫，会寄生在胃部，会寄生在里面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它会怎样？然后就会不舒服啊。哦，对啊，如果没有照用火把它烤过呢，炙烧生鱼片的。其实它这种机会应该很少啦，但是大型鱼最怕是累积毒素。好可怕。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吗？因为刚刚讲到虫，我就突然想到我上个月在市场买了一颗高丽菜要回去做那个生菜的，结果你知道那高丽菜剥开第一片叶子的时候，发现了2只虫，是红的、绿色的。红色的，那不是红色，有虫很好啊。不是，你听我讲，红色的虫，然后一直在蠕动，然后我当下就吓到了。然后我后来把里面剥开的那个时候，有30-40只，你让我吓死了。那个不能吃，都是红的吗？我长那么大，我都绿的吧？我长那么大，我第一次看到红色的虫，而且30-40只在高丽菜里面。全是烂掉了，没有，这么短，还是蚯蚓？不是这么短，主任，那我们到底看到虫要开心还是不开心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应该要开心啊，红色的，把它洗掉就好了。30-40只红色在蠕动，哎，它干洗呀。它没有用农药，没有用农药。对啊。主任，我想要再追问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刚说生鱼片吃到不好有感染，不是因为夏天？没有，这个很喜欢吃生鱼片。他一定很喜欢吃生鱼片。你不是？对，我是。其实啊，其实我刚刚说240公克，大家以为不少，其实我们一块生鱼片就20-30公克。对。什么虫啊？不是，我说吃量啦，什么虫？吃240公克的，才8片而已。对，才8片，是6到8一个礼拜哦，一个月哦，一个月，一个月吃8片，一餐就8片了，怎么办？解毒茶太好喝，剧情当场干杯啦！有没有清肝解毒的？我要2杯。那我们介绍一个叫做。这
么好喝，然后可以去毒。对，那这样的话，如果这样子讲完的，它一般都是三五十块钱。那经期的时候不要喝，那你有生病症病的时候不要喝。有啊，马上给我一杯。下次可以找。没有，先把禁忌先讲好了。